要叫这个吗？救命！
去看他。今天都是轻摔啊，对啊，就是觉得啊，我觉得不对。这次的第一天会变成侧插，但是侧插因为这里的坡道侧就是插到旁边的雪这样，侧着插过去，但是总比路过头好，对不对？是路过头很可怕，我今天是怕我停不下来啊。没有，我教你一件事情。我昨天领悟到的是，就是说停不下来就算了，其实你怎么停不下来就算了。没有，太厉害，我还是一直在撸哎、欸。你想一下，你其实转过来之后那个速度。真的不快，你就是你要习惯这个这件事情，换下个弯。而你害怕的这个弯，你可以用你比较强的那个弯度，然后再比较有心理准备再下一个。对，反正你一定会有一个弯可以。